来了卖包子的。小黄也想吃啊，你也想吃啊，十一。啊呜！啊呜！想吃包子。啊呜！啊呜！想吃包子啊！看看。板德、包子、茄子、面包、烤饼、爆浆麻花。我给你买，别急。是机器的，七夕的啊，七夕，七夕的。馋死了！来了来了，吸了吸了吸了，坐好。小黄，那，来来来，分赃呢？这个小，哎呀，还上手抢了你，最后一个给你。没，这是我的，输了最后一个给你，就最后一个给你，没有一点礼貌。这东西好吃的很呐。怎么了叶子，你不喜欢吃啊？吃这么斯文干嘛呀？十一都吃完了，妹妹也吃完了，你还搁这舔呢？对嘛，这才对嘛，真的是。快点吃叶子，每人还有一个，赶紧吞了。好，又不懂礼貌，你又是最后一个吃。这是叶子的。这是我的，你敢吃不？好，手被你舔坏了。拜托大家一件事，我主页置顶有个投票，麻烦帮我投几票，每天有5票，谢谢大家，求求了。